大家晚上我们一起来关心玛利亚的最新动态哦。这个玛利亚台风呢，在下午的时候通过日本的宫古岛。宫古岛呢在台湾的东半边哈，这边是石垣岛，这边是宫古岛，这边是那霸。通过的时候呢，当地量到14级的强阵风，所以也适度的修正这个台风的强度哦。所以随后呢，没多久在下午的时候，气象局也修正了，这是一个中度台风。不过呢，中度呢也是每秒有48公尺哦，也是接近于一个强烈台风。整个暴风的环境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改变，结构也还没有什么太大破坏。虽然呢，它应该慢慢的在往下走，但是还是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它还是接近于强烈等级台风。那暴风圈呢，已经明显碰触到我们的东半部陆地它现在来说的话，整个暴风圈扫过，还是会扫到7级风，会扫到中部以北。但是老实说，我们最关心的是这个10级风10级风呢，可能是宜兰啊。新北还有台北还有基隆甚至桃园都有一点被切到，所以请大家一定要提高警觉，因为10级风的风真的会大，没有14级14级是指这个中心的风，可是旁边呢可能会有9到10级这种平均风，那就很大了，请大家特别注意那各位注意看到这个数字这个是礼拜3早上5点的时候，所以5点的时候或凌晨2点的时候都是距离台湾北部最近的时间点，所以请大家今天睡觉的时候呢，不妨呢，有些人稍微轮班一下晚一点睡，有人早点起床，留意一下，留守一下以免受到一些大的伤害大家注意一下。那另外呢，各位一定很关心有没有这个停止上班上架的问题老实说，我建议大家不要只局限在这个问题，因为呢，的确呢，如果我们只看平均风7级、阵风10级的话，有些地方呢刚好就在这个边缘不过呢，就在那个边缘一下子大概白天之后上半天是在逐渐减弱的情况当中，所以从气象局预测的这个风速的数值都可以看到的结果。但是呢，还是有一些平均风7例如说这个新北市来说的话，6到7转5到6，然后9到10转8到9，还是有7跟10这个数据发生，表示在是一个变化当中。所以呢，也不管呢有没有这个做出这个决定，也请大家呢尊重防灾的单位不要觉得说一下子又揶揄说我又放了一个台风天，或是揶揄说我上班的时候又风雨很像这个很大所以老实说，这个都有不一样的看法出来。各位可以看，其实这个台风呢，这个中间那么大的地方，就是指台风风速很大的地方，整个这个水汽呢外围慢慢开始进来，所以越晚的这个水汽是越大，整个呢。北部呢都已经有明显雨势，而且这个越晚的这个雨势分布会越剧烈各位可以看一下整个预测呢，就持续往东北方向走，后面呢没有西南风，会有点南风上来，但是呢没有西南气流各位可以放心。但是呢，老实说，我们也要关注的当这台风走之后，可能会带动菲律宾东方的很多的扰动发展，所以下礼拜呢，其实也是有后续发展的这个机会，我们要特别留意。那这个台风呢，在东移过程当中。北部今天越晚就要注意，特别是深夜的时候，各位有没有看到？这是今天半夜的时候，整个这个环流的风这样刷进来所以东北部到包含到中部的山区都要留意因为山区是这样分布的，跟这个环流相比，这个雨势呢就会相对的比较惊人比较大一点点。这个呢就是典型这个西北台的这个样子啦西北台呢只是一个概念老实说不是说西北台就一定怎么样，那只是一个概念分布。这样的情况呢就容易有一些比较大的这个雨势，特别是说今天呢沿海呢在9点的时候是大潮，可能的浪会比较大，所以低洼地区的朋友请大家留意一下。这个呢是今天晚上到半夜的时候，各位有没有看到中心在这个彭佳屿这个地方通过，大概距离台湾的东北部大概100公里左右这样通过去。然后通过呢其实很快的要另外一个就会往这个福建方向走可能会非常接近于中心，接近于马祖连江县的这个地方当地压力很大很大所以各位有没有看到，今天是礼拜三早上8点的将近9点的时候，可能主要的这个雨带就会脱离了但是可能还在暴风圈里面，所以明天早上呢是在暴风圈脱离的一个过程。所以老实说，这个对于一个首长在做任何决定的时候，请大家给予他的尊重，因为呢，老实说也要看全面的灾情而定，所以请大家呢不要那么计较某一些东西，多从防灾预防的观点来看所以各位走之后，其实整个台湾只剩下残存的水汽或是一些风，所以影响呢就不会那么的大了所以请大家注意，礼拜三主要的雨势集中在今天的深夜到礼拜三的这个上半天，等于是上午的时候，
都是这个雨势。各位可以看，这个雨势都是以北部为主，还有北部的山区到中部的山区为主。特别是宜兰特别是北边的宜兰到新北市这个地方，都要稍微留意一下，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雨势。那气象局预估呢，北部的山区的雨势呢，大概300到500平地呢，这样也有可能会200到400，这个数值呢不多啦不多。但是各位有没有想过，现在还没有下现在下一点点，一下子今天深夜越晚下到明天的清晨，哇，那这个雨就剧烈了所以请大家注意一下，这个很快速、很猛爆的一个雨势。可是到礼拜3的下半天就缓和了，礼拜4、礼拜5，各位有没有看？这个就典型我们前一阵子夏天型的这个天气，请大家多留意了我们刚才很建议，玛利亚稍转弱这个转为中台风那暴风圈呢影响陆地，那北部呢风雨渐增，然后接下来周3凌晨呢是风雨最强的时候，大概是2点到4点这段期间，周3上午呢就会逐渐脱离这个暴风圈，所以请大家很戒慎虔诚的，希望这个台风不要带来太大的灾情，给我们北部多一点的这个水分把水库供满一点点不然老实说这个台风其实真的很大，希望它越北偏，但是老实说现在的情况还是请大家多注意提高警觉。